大家好，我是 Qmo。Qmo 今天在 MOA 的第一天呢 ，Qmo 来到呢，其实在单子上面，在单子上面呢，它叫相创，它真的叫相创。我那时候就想说，相创去年我有看过啊，相创。那当然那时候可能没有拍到。那其实相创呢，它的主要的品牌名称叫 Sky Eyewear， 也就是顾名思义，它就是一个专门做眼镜的厂商。嘿，无唔对，就是如果是阮 Qmo 台南的厂商啊，吼，阮台南上后做目镜。那不过啊，当然啦，在这一家呢 Sky Eyewear 来说呢，其实老板在忙，那 Qmo 呢就帮他介绍一下他的东西。它主要来说呢，其实他们原本早期主营的呢，都是主营自行车眼镜的部分，但其实自行车眼镜它也可以应用在我们所谓的生存防护眼镜上面。好，那当然老板呢这几年也有在 MOA 参展，去年我是没拍到，那今年呢我有机会拍到他。那在这一次呢，我觉得啦 Sky Eyewear 这个部分呢，就是说除了它本身是军规等级之外，我觉得有一点真的是令我觉得很厉害。大家看到我手上，这是一个很一般的眼镜，对不对？哦，一般的我们的防护眼镜。但是我觉得它最厉害是因为老板在他们演示，他今天他的一个拆卸模式让我觉得真的很一个设计很厉害。我们来看我们把那个鼻垫拿掉。那我们可以看到，你今天要打开这个，它前面是要先旋开，这是一个旋钮，你要把它打开。打开完之后呢，你就可以很轻松的就可以把镜片解离了，所以我觉得很厉害。但是往回装的时候呢，往回塞放进去，然后我们把它锁进来之后呢，大家看到它两边对不对？你可以这边做一个角度之后，它就会吃进去了。然后它是利用这个地方做一个联动键把它固定，这很轻松，完全不费力，真的。来照上来。所以我真的觉得他们在这一些眼镜的激光真的是蛮让我觉得很新奇，也很厉害。那当然啦，Qmo 呢也会把我们的 Sky Eyewear 的FB 跟他们的官方网站放在下面。他们未来呢也会把他们更多产品给大家看到，可以让大家选购，让大家呢多一个不一样的选择，好不好？毕竟嘛，就是越多人竞争，当然越多好东西都可以让大家选择。好啦，那 Qmo 今天在 Sky Eyewear 就讲到这里，我要先跟老板握手，来握手，老板赞。而且老板超帅，我台南人的啊，帅哥，有无？谢谢。谢谢，拜拜。